冬天到了，我们冰箱的温度啊该怎么样调？今天来给大家说一下。很多人呢都不会调节这个冰箱的温度，导致我们冰箱呢它特别的费劲。那冬天到了，我们很多人呢都不会调冰箱的温度。那现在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那冬天的时候啊，我们把这个冰箱的温度该怎么样调？那冬天的时候，我们室外的温度呢是比较冷的，那室内呢也是比较冷的，一般呢都是22度左右。那这时候我们冰箱的温度要调到多少比较合适？大家看，那这个冰箱的调节温度呢，就是用这个旋钮呢来控制的。有些旋钮呢，它上面写的是数字，从0到7。那有些呢，它写的是汉字，有弱冷、中冷，还有呢强冷。那我们冬天的时候啊，把这冰箱的温度是调到弱冷还是调到强冷？那说白了，这个调节的温度呢，它就是直接和我们的压缩机有关系。如果我们调到强冷，那压缩机呢，它是频繁的启动。那我们调到弱冷的时候呢，那压缩机它启动啊是固定的。比如它1个小时呢启动1次，那1天呢它也只有启动10次左右。如果我们把这个冰箱的温度呢调到中冷，那它1个小时呢会启动2次。如果我们把这个冰箱的温度呢调到强冷了，那这个冰箱呢1个小时有可能就会启动3次，甚至呢会启动4次。所以我们调节冰箱的温度，说白了就是给我们的压缩机调启动时间。那压缩机启动越频繁，我们的冰箱里面呢温度它是越低的。那冬天室外的温度和室内的温度呢比较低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冰箱的温度呢也要给它调的低一点。那我们一般调到中冷，或者说我们中冷和强冷之间。我们调到弱冷的时候，大家看，调到弱冷的时候呢，它是恰恰相反的。那我们室内的温度它能达到22度左右。如果我们调到弱冷，那这个冰箱里面呢，它的放的储存的食物呢，很容易发生便秘，很容易发生腐烂。那冰箱里面呢就会有异味，冰箱呢根本起不到这种冷冻保鲜的效果。所以我们根据季节的不同来调节这个冰箱它的温度。那夏天到了是恰恰相反的。